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维修这个电脑的一个过程吧。一开始我以为就是一个简单的屏幕的一个外壳的一个外壳裂了，但是后来我发现它是拼轴，还是拼轴的问题，它是拼轴导致外壳崩裂。之前也修过一次，就是这种问题了，但是这回又遇到了这个问题。这是帮别人修的一台电脑，当时我以为简单的用那个高压号粘一下就可以了，但是还是不行。最终迫不得已，最终还是整机拆下来了，就是屏幕，先放这儿。最终还是只能把屏轴彻底拆下来，而且它这个屏轴这个地方，它这个折叠这个地方它是很硬的。我刚才专门拆下来之后给它松了一下，因为你这个螺丝这个地方润滑做不到位的话，它会很硬，硬了之后它就导致这个屏轴直接断裂。因为它这个电脑的这个屏轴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像它这种地方，它这个螺柱这个地方都是塑料的，所以说它这个很不结实。它这个屏轴，它这个轴这个地方，只要是转动的很硬的话，它直接就把这个螺柱直接给崩了。崩了之后，就导致把外壳给挤裂了，外壳就给挤开了，它就是这么一个问题。一般只要屏幕外壳的这个地方，屏轴这个地方外壳坏，肯定的，它这个屏轴应该里边这个螺柱都有断裂，它这个螺柱的质量还是不太行的。笔记本感觉就是很多笔记本它都是屏轴都会出问题，因为你长时间的来回的折这个屏幕，它就会导致出问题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用一个最简单的办法，直接就是给它用这个格栅号给它粘到一块去。然后我开始对一下这个502，对这个格栅号，我们先把这一边给它粘上，粘好了之后，我们再去粘这一边。这是我用的格栅号，是302的，但是这一块也不便宜，也4-5块钱呢。
这台电脑的拼轴我们已经给它粘贴，拼轴已经给它用各俩号给它粘完了。粘完了之后，我们已经给它组装好了。组装好之后，它这个地方，它还是不是很结实，所以说我又用那个各俩号给它粘了一下。就是因为它这个地方的，它那个螺柱它也是断掉的，所以说老电脑这个还是比较容易坏的。再一个就是它的这个轴还是比较紧的，然后我把这个螺丝给它松了一下，现在已经松好了，然后比之前要松很多了，没有那么紧了。如果还是很紧的话，它还是会容易把这个螺柱给它崩断。现在我们等待这个胶干了以后就可以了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刚才组装回来的时候出了一点小毛病，因为这个小毛病就是我通电之后发现开不了机了，当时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我试了一下，就是试了几个方法，就是给它放电啊，拆除了硬盘啊，还是不行。最后我把内存给它换了一个插头，然后再插回去，然后立马就是正常开机了。它可能是硬件有一些变动，或者导致它检测有问题。换了一下这个插头，应该是没有问题了。现在这台电脑我们就等待它这个凝固组装好，就可以正常去使用了。就是在此也是给大家提个醒，拆机的时候一定要特别的小心，而且因为拆机的过程中有很多的小螺丝有可能会掉到主板上，就是我们拆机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电源给它断掉。还有如果说有贝尔斯电池的话，能断的话也是给它断掉一下嘛。如果不然的话，会导致主板有些地方短路，有可能造成其他元件的损坏。这样的话，维修起来就会很麻烦了，而且你去寻找这个主板毛病的时候也是很麻烦。现在这个电脑暂时已经是没有问题了。好了，就是针对这个电脑修复拼轴的问题啊，就给大家说到这里。具体的，大家在修复的时候，具体的去拆机的时候啊，需要自己自行查找一下自己的电脑的一个拆机的一个教程吧。因为每一个电脑它拆机的时候都会不一样。你像我这台华硕的，就是华硕的时候，它这个屏幕，它两边是有两个螺丝的，你要把那个垫片给它抠出来，然后把那个螺丝拧开，它才可以把这个前边屏幕的壳子去拆开。你如果不拆的话，它是无法去拆开的。它有很多的像这种隐藏的这个螺丝，所以说大家拆机的时候一定提前查找一下，找一下相关的一个教程，我们看一下再去拆机。这样的话能够保证我们拆机的过程当中不损坏其他的元件。好了，今天这个修复拼轴的过程我们就演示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